远山含笑，春水绿波映小桥。梁兄，咱们现在是十八相送，你不能唱这个。耶，你是谁呀？你怎么管这么多？我是你贤弟英台呀。哎呀，英台呀，为兄与你同窗三载，感情深厚，如今即将别离，不免悲从中来呀。梁兄，离别是再见的开始，你不要难过。贤弟所言甚是。哎，来来来，你看此处风景甚妙啊。正在欣赏此地的风景呢。不对，你再猜猜看。他们在觅食。在喝水。不对，在聊天。我知道了。是什么？他们呢，是在锻炼泳技，准备参加巴塞隆纳的奥运会。哎呀，我说梁兄啊，你的脑袋真的是坏了。来来来，为兄扶你过桥去。你我好比牛郎织女渡鹊桥。哎，贤弟呀，你怎么又胡言乱语了呢？梁兄啊，你是个大笨牛，大笨牛。